原标题：美美，中国最新的歼20能击败印日俄相似机型。环球时报、环球网报道，记者尤马。中国最新的歼20远胜地区竞争其他对手。美国福布斯新闻网3日以此为题报道中国歼20战机正式列装部队的消息。该文称，这款远距离隐形战机毫无疑问是中国同级别战机中最先进的，它们能帮助解放军空军进行远距离截击，或被部署用于对地面基础设施目标进行第一轮打击。考虑到与周边邻国的复杂关系，中国很可能将把注意力聚焦在其陆地与海洋边界上最有可能爆发小规模冲突的地点。解放军的空军一如其海军，在很长一段时间里处于落后境地。既然现在中国的工业生产基地变得强大了，预算也在飞涨，那要他们自然渴望获得前沿作战能力。该文援引华盛顿防扩散评论主编约书亚·波拉克的观点称，文章称，中国最新研发的该款战机能够击败其他三个重量级国家当前正在研发的类似飞机，尽管这很大程度上是因为对手的飞机尚未发布或没有证据表明已经服役。该文介绍到，这些国家是一、印度，印度的航空与防务公司印度斯坦航空有限公司正在与俄罗斯的苏霍伊公司共同研发一款有着隐身能力的战斗机，它将与歼20处于同一级别，但该工程更加复杂，工程进展将更加缓慢。一位俄罗斯国有出口促进公司负责人在一份报告中表示，该文介绍到，两国自从2007年开始就一起合作。二、日本防卫省下属的研发机构与三菱重工签署了一项开发一款名为 X2 星神的隐形战机的合同。根据该公司的一份报告显示，经过八年的研发，由于在2016年4月发生的部件故障，试飞不得不延迟。该款战机专门安装了新型雷达，但仍处于研发之中。除此之外，日本据称在考虑研发另一款被称为F3 的战机。为何日本热衷于研发这妖多战机呢？崛起的中国军力给日本造成了困扰。两国经常在东海的争议地带发生对峙，东京方面在遏制北京的南海扩张方面正扮演着越来越重要的角色。三、俄罗斯，据俄塔斯社报道，除了与印度共同开发的战机苏霍伊将在2019年完成对另一款歼20的同行 T50 的研发工作，并预计于次年进行初次试验。在今年7月的一次航展上，两架该款战机进行了模拟空中格斗。该款战机原计划于今年正式投入使用，但中国已经抢先一步。文章称，歼20还将成为美国生产的已经服役上百架的 F-35 战机的强硬对手。美国是唯一一个完全运行第五代战机的国家。战略与国际研究中心在其有关歼20的分析中如此说道，该分析还称 F-35 与歼20在机翼布局以及重要部件如发动机的来源上都存在差异。